结婚17年，她在丈夫眼里到底是一种怎样的存在？我感觉在情感上，她对我也是可有可无的这个妻子。直到提出离婚，丈夫陈先生却茫然不知问题出在哪里。我今天是来挽回这场婚姻的。那要挽回的话，你知道朝哪个方向努力吗？我是不是很清楚。然而妻子戴女士描述的一件又一件事，令现场所有的人都为之侧目。同处一个屋檐下，丈夫的很多行为对戴女士来说是一个谜团接一个谜团。左上角他5000是在会所消费的嘛，不愿意签的话就把他直接关进去了。司法局的人叫我老婆过去保释我，这就是又是一个谜团。没必要让他知道，我自己就能解决，能瞒过去吧。你所使用的方法就是回避隐瞒，确实看不下去，这个表现是比较糟糕的。骗天骗地都不能骗自己。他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妻子为何认为她在丈夫眼里是个多余？丈夫一系列让人无法理解的行为背后到底还有怎样的隐情？一起走进今天的金牌调解，我的丈夫是个谜。有问题来调解，来调解没问题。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大家好，我是张婷，欢迎本场调解员胡建云，欢迎胡老师，欢迎观察团各位成员，欢迎大家，欢迎双方当事人戴女士和陈先生。我们先了解两位当事人各自有什么诉求。我的诉求是离婚。来这之前两个人谈过吗？是条件谈不拢，还是离婚这件事情没有达成一致？现在也是很迷茫。对离婚这件事情还拿不定主意吗？对，都想给彼此一个机会。陈先生的诉求是什么？我今天是来挽回这场婚姻的。那要挽回的话，你知道朝哪个方向努力吗？我是不是很清楚。陈先生不知妻子为何会有离婚的念头。在他看来，他们17年的婚姻和普通的夫妻并没有什么区别。然而妻子戴女士说，在这段婚姻中她一直在隐忍，照顾家庭，抚养小孩，孝敬老人，一个妻子该做到的她都努力在做。然而对于身边的这个丈夫，她心中有着太多太多的谜团。远的不说，去年年底她就莫名地接到了当地司法机关的电话，时至今日戴女士仍然没有弄明白丈夫陈先生犯了什么事。到那边我看是司法那个什么调解了什么什么，那边工作人员让我签字，我也不知道签什么，我说这个是什么意思。他说问你老公呀，我问他，他也是使了个眼色给我。司法人员看我犹豫嘛，他说你到底是不是他妻子，愿不愿意签，不愿意签的话就把他直接关进去了。然后我就感觉这个事情比较严重，我当时问他也问不出什么因为所以，后来就是莫名其妙就签了嘛。后来出来的时候他还说，你怎么一点眼力劲都没有。你到后来搞清楚到底是干嘛吗？我看他上面的内容就是保释一类的嘛，司法保释。你到现在都不明白发生了什么吗？他说就是跟人家喝酒了，把人家车给碰了砸了，就是这样清淡描写一下。是有这个事情啊，当时我跟朋友醉酒就把人家车子给那个踹了一脚，然后就他又说，对，他又说就抓去了。上楼睡觉睡了一个多小时，下来又梦游到人家小区，就这个经过就是这样子的。但是司法局的人叫我老婆过去保释我。你叫他去签字的时候，他是完全不明白发生了什么。我叫他去签字的时候，就是这个事情我已经跟他坦白了，他是怪我，就是说当时发生这个事情我没跟他说，是过了一段时间以后才跟他说的。是吗？我没有很清楚的了解，就是说他找我去签字这个原因，他就让我跟着他走。我是肯定跟他说清楚了，要不然那个去那边司法局，他人家工作人员也会跟我老婆那个说清楚这件事情起因。事后他签完字儿了，他说你反而怪他不该那么磨磨唧唧的不签这个字儿，不懂事儿。我没有怪他。他不是这一件事情，然后也是天气比较冷的时候接了一个电话，他就问我是不是陈恒老婆，然后我说是的，他就是说他是某某派出所的嘛，叫我去交5000块钱押金嘛。他说联系不上他，
如果我联系上他，就是让他给派出所打个电话，不然的话就有什么强制什么，我就有点慌了，我就打电话给他，然后他就说不要小题大做，就是一个民警。他也没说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我没有出这个5000块钱。你心里会有什么想法？这就是又是一个谜团。陈先生，你又怎么了？这件事情跟刚才是同一件事情啊，人家派出所监控调出来是我踹人家的车子，然后不是要5000块钱那个保释金出来吗？我很奇怪的一点是，当他拨通你的电话告诉你有民警找你的时候，你的态度为什么会是别人在没事找事儿？为什么不告诉他是因为什么什么什么？为什么什么都不说呢？我一来我要面子吧，二来也怕他担心。你不说他不是更担心吗？你这个不说是为他还是为你自己啊？为我自己吧。处在他的角度，你想想，这个老公是个炸弹呀，随时可能就爆了，而我都不明白他为什么爆了。就是我认为就是没必要让他担心嘛，没必要让他知道，我自己就能解决，能瞒过去吧。可是最后他还是都知道了，而且都找到了他。以后如果我们一些事情我都会告诉我老婆。他这话几年前就讲过。戴女士说，丈夫陈先生嘴上说一套，做的又是另外一套，她的任何意见在丈夫那里都是左耳进右耳出，丈夫成天在外面干些什么她也一无所知。很多年前夫妻俩就一直在外地谋生，戴女士多次向丈夫提出想在当地买房落户，丈夫的意见依旧是让她摸不到头脑。因为之前我一直让他买房，孩子因为小时候都是婆婆带的嘛，大了我们也要自己教育一下，他就不同意买。后来就是找我婆婆嘛，我就说买这个房子你们也老了，然后小孩子我们自己带，你们舒服一点。我说你去说服你儿子啊，一个礼拜左右吧。他就是跟我说随便你去吧，就是已经默认了我可以去买这个房子。所以我就感觉我们这个小家庭就是要都靠他妈妈来支撑。还有就是2001年还是2002年的时候，那时候跟我哥哥嘛借了钱，他拿这个钱跟他姐夫合伙买了一辆车，我也不知道。后来我也是到年底了要打电话给婆婆嘛，他就无意中也是说出来说今年你们不用买票了，可以开车回来了。我也是很懵。婆婆都知道了而你不知道？是的。买车的事情那个时间太久了，我也忘记了，不知道是我记错还是我老婆记错，可能我现在解释不了。房呢？买房子的事情我可以记得，那段时间就是说我们当时就是一伙人，一个我朋友啊还有我姐夫啊都在江苏这边就创业吧，然后那段时间啊就是他们都回老家去发展了，就我心里面也想回老家去发展啊，他叫我买房，我说这个不用买了，我心里面想要回老家了吧，是吧？然后我妈后来跟我分析了，对吧？跟我分析，哎，在回老家这边，挣钱也不好挣啊，怎么怎么样，对吧？你觉得有道理？哎，有道理，然后就同意买房了。他会觉得，因为那是你妈妈，你会尊重她的意见，你会听她的，而在他心里会觉得你对他，你是有大男子主义的，你是不够尊重的，所以你压根儿就不会听他的意见。那也就不可能会有一个共同一致的结果。我老婆她决定的事情，她是通知我一下。她也不沟通的人。对，她只是通知我一下，就是说事情这个结果是必然的，也不是说跟我商量。就是、也没有这个有商有量的过程。就是我跟我妈商不商量，这个是其次的，是吧？包括买房。买房的时候，我是3年前就打算，我就一直跟他说的，我说孩子大了，然后那时候而且这个房价是从10几万，我跟他说他也听不进，这个房子送给我都不要。所以我要问你，他妈妈能说通他，你觉得是他所讲的因为妈妈分析的有道理，还是在你看来只是因为那是妈妈？他妈妈这些事情都是我灌输给他的，所以他只听妈妈的而不是听妈妈说了什么。
我感觉在情感上他对我也是可有可无的这个妻子。买房买车这样的家庭大事上，丈夫丝毫不把自己当回事儿，别说和他商量，连知情权都被剥夺了。戴女士内心的委屈有苦难言，一直压抑在心里。考虑到孩子，过去她选择了隐忍，如今她觉得到了必须面对这些问题的时候了。因为她的身体健康查出了问题，身边的这个丈夫将来能不能依靠，这是她必须认真对待的问题。我卓老这边查出了个囊肿啊，疼了好几天。我跟他说的，我说这个脑袋很疼啊，他说，啊，我脑袋每天也是很疼的。我说感觉疼的都晚上睡觉都不好睡的。他说你忍忍就好了。就这样，然后一直忍了差不多两天多，三天左右，我就实在忍不了了，就去做了一个 CT。那天我拿了报告单回来就比较沉重嘛。然后我就跟他说可能长了个什么囊肿了哈。他就给我的答复是，你要长囊肿我满脑子都长囊肿。这个事情我非常上心的，对吧？绝对不可能说 我这么说啊。当我们拿到结果了，结果不好，然后我上心，这是天经地义的。如果在这个时候你还不上心，那真的就没什么好说了。关键让他伤心的是前半部分，你为什么会是那样的态度？就是头疼。是吧？他不断告诉你他头疼，疼得已经很严重了，睡不了觉了，你为什么那样的态度？我没有那样的态度，我都劝他去医院检查吧。劝他？对呀。没有带他去做检查，都是他自己去的，至少说明一点，你不重视这个事情，对吧？刚开始是重视这个事情，就是说怎么个重视法？可以说头按摩什么的，我都有做啊。你问他有没有？可能是有，就是说我痛的就实在睡不着觉，然后我说你帮我头捏一下吧。这些是他叫他做，他还会做。改变就是那段一段时间持续不了的，对，又恢复了原状。自古病中见真情，自从生病之后，戴女士内心对这段婚姻的失望与日俱增。她一方面要忍受病痛的折磨，另一方面依然要承担起对家庭和孩子的照顾。眼前的这个丈夫和她就像生活在同一个屋檐下的陌生人，她的喜乐，她的病痛仿佛和丈夫没有半毛钱关系。不仅如此，让戴女士更加揪心和受伤害的事情还在后头。好，我们的节目继续。他突然发个信息跟我说破产了，我以为他是跟我开玩笑的。他就很沮丧的又到客厅，又这样来回这样子走，然后我就很诧异。他就说他欠钱了。那欠多少呢？他说10来万。我就感觉他好像不止这么多，还有跟我说20几万。就是事情已经发生了嘛，你总要跟我一个，就是说这钱花到哪里去了，是怎么花了。他就是说家庭开支了，投资了。钱的事我跟我老婆解释过了，但是解释不是很清楚。因为我之前是做那个小额贷款的 P2P 吧，钱投进去了，后来就钱没收回来吧。前3、4年前吧，4年前。这么长时间了他一无所知。对，他刚开始是应该知道一点，因为我本身就是干这个工作的。刚开始那天晚上他看我逼他很紧，他就跟我说这个卡倒到那个卡，就是倒来倒去嘛，信用卡谁知道就倒了这么大一个洞。打个比方是借10000块，然后他不是10000的整数还给他，就是零碎还给他，他自己也不知去向了，然后就没有还进去。因为我刚开始入行的时候都是来业务，我都请人家吃饭喝酒，这些钱也很大部分加上我投资这一方面。钱花掉了，花哪儿去了不清楚。对，从开始到这个过程他似乎只知道最后一步，为什么？我认为我这个一家之主吧，就是这个责任我自己承担吧。就刚开始不用他知道。我认为我自己能扭转过来吧，这一点我承认我不好，我说这个账不要你承担了，我自己来还。
莫名多出来的20多万块钱的债务，对他们这个小家庭来说不是一个小数目。戴女士开了一个小店，丈夫陈先生现在是一名网约车司机，家里收入一直稳定。这笔债务是怎么欠下的？钱到底花到了什么地方去？戴女士问不出个所以然，她暗中观察，顺藤摸瓜，终于发现了丈夫欠下巨额债务的端倪。这个秘密的发现让她内心几近崩溃，也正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她才开始在婚姻的十字路口左右徘徊。那么到底戴女士发现了什么呢？她也是喝的，就是走路都走不好了，回来手机是亮屏的，她给人家发红包，对方已经领取了，然后她这边就是内容都删掉，基本上都删掉了嘛。然后到第二天我就问他，我说你昨天是不是去潇洒了？他说没有。然后我说，我就是说你拿儿子跟老爸的身体来发誓，他就说有。所谓的潇洒是指过界的行为？对，那一次就是我就把店面锁掉了，孩子都留给他了，我就出去一个星期。他也知道带着孩子去找我，然后也着急，整天发信息给我，让我回来，让我原谅他。你原谅了？还有再发生吗？还有的，左上角他5200是在会所消费的嘛？嗯。右上角他朋友说带他去按摩了，他跟他另一个朋友说的。然后那天这个同样的时间，我打电话跟他说，我说你早点回来休息吧。嗯。他跟我说还在跑车，然后我说你不要太累了。他前面的所谓的应酬啊，或者说是投资那些消费，更让人怀疑了。对。但是我就一直问他这个信用卡这些花到哪里去，他就一直不说。你看到了这些，他的态度是什么？他说他没去啊。那这些内容他怎么解释呢？他说他只是问一下。陈先生解释一下，有吗？越界的事情？这个事情确实是承认错误。就我只问一下，像刚才那样一笔会所的消费5200，在你的日常消费里面大概出现的几率？我确实承认我去过，这个确实是我的错误。我后来就是把我自己微信上面是所有这些乱七八糟的全部删掉了。他说的那个是三四年前那一次，他这一次就是他欠信用卡时间差不多。我跟我老婆说过了，我是第一请求他原谅，第二我就保证以后就不来往。保证书写了很多次了。保证什么呢？保证以后不再犯错。钱也好，情也好，还有你们日常的这种相处也好，出了这么多的问题，但今天你的诉求并不是谈离婚，还是想往好的方面去发展吗？为什么呢？因为还有孩子嘛。你觉得有多大的可能性呢？很迷茫。戴女士很纠结，结婚17年，又生活在异地他乡，孩子和这个家是戴女士生命中的一切。虽然丈夫对她的事情甚少关心，甚至用她自己的话来说，她就是一个可有可无的妻子。丈夫的冷漠她可以忍受，而对她感情的背叛将她逼到了墙角，她退无可退。然而这个时候的戴女士仍然想着孩子，想着要去挽回这段婚姻和这个无可救药的丈夫。观察员武运实在是看不下去了，她要为糊涂的戴女士说几句话。我真的挺替戴女士不值的，我第一反应就是找这样的丈夫干嘛？自虐吗？陈先生，20几万的欠债，被约谈要去签署司法调解书，否则就要关进去啊！你呈现出来的是一副无所谓的状态，谁给你的勇气啊？梁静茹吗？你无视法律，你挑战道德，你在这个家里面不断的在闹事儿惹事儿，你还是一个丈夫，还是一个父亲吗？你要求你的妻子就是一个工具人，在你欠款的时候，她必须是个提款机；在你惹事儿的时候，甚至触犯到一些法律问题的时候，她必须得配合你擦屁股。
你今天来，如果你只是为了满足不离婚这个条件，与其这样，你不如放手，放过这个女人。除非你真的痛定思痛，你真的会有一个重大的角色调整，否则我真的觉得戴女士是不值得的。我们可以看到巨婴是怎么产生的，一旦碰到了不好的事情，永远都是我不承担这个不好的结果，从来不在真正捅了娄子惹了麻烦之后先去尝试找自身的原因去内归因，永远缺乏一种反思，也永远缺乏一种对自己行为和思想的检讨也好，或者说是纠偏也好，都没有。我一旦犯了错，本能的第一反应就是逃避责任。那从另一个角度上来讲，就是以自我感受为中心，所以在戴女士的眼中，你显得非常的冷漠和自私。因为如果一个人他永远是以自己的感受为中心的话，我要什么，我喜欢怎么样，我就去做，我丝毫不顾及我其他的身份，也不顾及我身边其他人的感受的时候，那么周边的人就一定感觉不到温暖，甚至是感觉到伤害。比方说陈先生，你在无论是做生意借钱还是干什么产生这个巨额的这个债务的时候，你明知道这笔债务对于你们的小家庭来说它不是一个小数字。再比方说您在外面这种花天酒地的时候，你想没想过你的身份是别人的丈夫、孩子的父亲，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以自我为中心，反正我这一刻我爽了，至于后面的后果我媳妇儿会给我兜着。最后说一下我们女方戴女士，你的表达也好，你的状态也好，都是属于那种比较低沉的，很多时候你一直在忍，一直在往后退，那么你的这种没有底线的感觉就会让这个男人更为所欲为，他就会觉得我不管做了什么，我的妻子到最后都会原谅我，我可能用一两纸保证书就可以换来我妻子对我的原谅。可是戴女士，我们要把自己的生活过得这么低配吗？就是我们得拿出一些切实的东西来让对方看到自己的底线。陈先生其实在发生的这些事情当中，包括他自己在花钱的时候，他自己在闯祸的时候被这个公安机构给扣押了，然后去要求家人签字保释，可能触碰到刑法，然后对于他本人的一个影响是什么样子的，以及这些后果对于家庭的一个影响是什么样子的。那其实我看到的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什么呢，他的责任心不是很够，你所使用的方法就是回避、隐瞒，然后糊弄过去。你越是这么做，你妻子她自己的安全感就越不够，因为她丧失了对于这个生活的这种控制感。陈先生，你自己在接下来的生活当中，就我们老师都很担忧的一个点就是，你到底能不能够像你说的那样子，真正的去改正过来？因为可能你在接下来的时候你还是没有办法找到你的责任心，去树立一些人生的追求和目标。在这里呢，我就着重跟陈先生聊一下啊，我个人感觉啊，你在自己的一些个人行为以及婚姻这个行为方面是比较糟糕的这个表现。你在婚姻期间呢存在这种越界的行为，首先第一个方面，如果是因为出轨这种重大过错导致婚姻感情破裂的，你要给你妻子离婚损害赔偿。第二个方面，在分割夫妻共同财产方面，你也是要少分，因为你是过错方。那么第二个就是你那个夫妻共同债务这一块，你就说我欠的这款我老婆当然要还，哪有这种道理啊？我们现在国家对于夫妻共同债务认定很严格的，要么你们要共同签字，你妻子也要承认，或者说这笔钱是用在你们夫妻日常生活以及共同投资项目上，但是你都不符合这种情形，所以你自己欠点钱，你觉得你老婆有义务帮你还吗？没有义务。你自己说挥手消费了，投出去了，但是你的妻子压根不知情，而且你去消费确实看不下去，你这种情况啊属于叫擅自挪用夫妻共同财产。在另一方不知情情况下，你如果以后再离婚的时候啊，这可以少分或者不分给夫妻共同财产给你的，你现在就已经这样子了。
你现在把你老婆争取回去，如果你的目标仅仅是争取回去，回去之后我告诉你，如果你弄不清楚生活该怎样，进取心是怎样，慢慢的你其实毫无意义，你会发现他在你身边就多了一个累赘的，因为他会不停地监督你。不想进步的人是最害怕监督的。你要跟自己内心要去讨论，就是如果我要做一个有责任心的人，我的乐趣在哪里。一家人在一起吃个饭嘛，我倒觉得对挺高兴的事啊。吃完饭谁洗碗呢？洗碗我也经常洗啊，水有空谁洗啊。散步，散步那个事情对我来说是奢侈的。很奢侈啊，因为你要工作。对，早出晚归，回到家推开门，家里面的人留给你留个灯，感觉很幸福，一家人其乐融融啊。其实我在我家里面地位是最小的，我老婆在家里面说一不二的，说一不二都你都能这样。是的。那他要说多少？你知道你对这个家造成的这种毁坏，从经济上到精神上有多大？然后你还抱怨没有地位，一个没有地位的人，怎么能有这么大的能量去做这么多坏事呢？你今天来争取，就像我们老师讲的，你是不是权宜之计啊？那你何必给自己添乱呢？你趁这个时候解脱多开心啊！他现在还生病了呢，你赶快解脱啊！完了之后你又会挣钱，是不是？你每天晚上你去哪里都没有人去讲你，那种生活也蛮开心的。我不是讽刺你，你要选，你现在把老婆扒拉回去，如果你没有做好心理准备，你纯粹就是希望他在经济上帮你一下，榨干他最后的小腰包，接下来你就有苦吃了。我告诉你，今天调解的结果一定是什么？我告诉你，如果你要两个人往下走，你的财政权一定要交出来，你的卡肯定要归他管。所以首先是你要想好啊，你的人生的高光时刻离你一步之遥，从此再不受那奴役苦，你离自由，离自由生活就是一步之遥。你那些哥们儿，你真的能切断联系啊？反正我们在这里劝你的哈，如果你真心真意想回到他身边，你一定要先内心要说服你自己，虚伪的话对他是再次伤害，对你也是一种不尊重。你一定要明白，就是说我要的生活是不是这样的，这样的生活是不是可以给我带来幸福，而且我是不是真心想把这个生活变得更好，这个是非常重要。骗天骗地都不能骗自己。我看得出来哈，两位还是有点不想把这个家就这样散了，那肯定是要做约定的。我们到密室商量。观察员李小云和戴女士一起进入密室调解。戴女士告诉观察员李小云，当初嫁给陈先生的时候，娘家人极力反对，这也就是为何她遇到问题一直隐忍到现在的一个重要原因。她就跟我说，以后你自己选的路，有活自己想，有罪自己受。也就是说，在你后续碰到很多麻烦的时候，你自己都觉得这条路是我自己选的，所以我从来都没有跟我娘家人提一个字。我能理解，确实很不容易，想摆脱，想做一个挣扎，对对对，然后于是选择了跟他在一起。但他一定不是你的错，你一定要明白这一点，也不意味着你比别人差，不要那样去看清自己。戴女士说，现在她的内心十分矛盾，今天来调解是他所做的最后一次努力，经济上的债务和感情上的背叛，这是他的底线。首先，丈夫要在这两件事上改过自新。第一，就是杜绝这种外债的产生，杜绝跟其他女性不正当的往来。还有吗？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他在自律这方面不太行，没有一个约束感。我对他的没有50%的信心，因为之前他保证书上是160,000，对吧？我说是不是这160,000就是全部？如果我再知道外面还有钱的话，我就跟你过不了了。戴女士说，长期以来都是她一个人支撑着这个家，丈夫和她之间的感情交流很少，跟两个孩子的陪伴也很少。她提出要求，希望陈先生能够真正认识到错误的前提下回归家庭，真正参与到家庭的活动和事务上来。
我也是上班的，他也是上班的，他现在就是说处于还债的状态。有时间我们可以家里面就是说一家四口一个月出去一天，因为他跟孩子也是聚少离多，孩子对他也没有感情依赖。然后就是家里面的事情就是说不要大男人主，就是说都是我狂包狂揽的。戴女士依旧想挽回这段婚姻，而律师缪洪涛告诫陈先生，目前他的很多行为不仅仅是对妻子戴女士造成了伤害，而且涉嫌违法违纪，再不悬崖勒马后果非常严重。包括你那个信用卡的这种事情，倒来倒去东卡补西卡套现，谁不知道这是违法违规的。只不过现在来讲，你现在还没达到那种严重的，你达到情节严重恶意透支，你逃避不了，你明白吧？律师缪洪涛提醒陈先生，游走在法律的边缘非常危险，一定要对此有清醒的认识。陈先生表示，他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并愿意悔过自新，回归家庭。你有出轨，财产这块又你这边不公开透明，债务乱外借，就是你们夫妻感情存续不下去，所以你要考虑，综合考虑清楚了。你不是说我觉得可以啊，我改就可以啊，你做好离婚的准备了吗？我相信你没有做好，所以说你要思考清楚来啊，你怎么去挽回这段婚姻。对于债务问题，陈先生表示他愿意将所有的经济收入交由妻子管理，通过2到3年的努力尽快将债务还清。你老婆现在就是这种思想，我跟你过还不如一个人过，我还没这个债务，你的债务也摊不到他头上，你说呢？你老婆现在对你还有抱有希望，是你的福气。我可以把这个工资卡交给他，工资收入多少我愿钱愿到多少，他手机上都会收到短信。那你的工资收入有那么没多少，12000左右啊。就如何重新建立夫妻亲密关系以及家庭债务方面的问题，观察员和夫妻双方进行了具体的探讨。密室调解结束后，双方又会达成怎样的协议？当他们重新审视过去，回到调解现场，他们又会有着怎样的表现呢？现在密室结束以后，我先把拟好的协议给二位念一下啊。协议第一条，女方承诺暂不提离婚，视男方的表现再做决定。二，双方在婚姻关系存续期间，应当互相遵守忠实义务，不得发生婚内出轨行为，不得违反夫妻相互忠诚的义务。若任何一方违反该约定导致双方离婚的，双方婚姻关系存续期间的共有财产归无过错方所有。三，男方承诺愿意将所有收入交由女方管理，用于日常家庭开支及偿还男方的个人债务。今后男方保证不再擅自对外借钱，否则所借债务一切由男方个人负责偿还。第四条，男方承诺半年内戒掉酗酒的陋习，如需喝酒需经得女方同意。第五条，男方承诺对妻子坦诚相待，互商互谅，多花时间陪伴妻子和孩子，遇到问题多和妻子沟通，做好大家庭与小家庭的桥梁。六，双方共同承诺齐心协力，努力营造良好的家庭氛围。可以吗？没问题。行啊，那咱们就签字儿啊。感谢各位老师还有主持人啊，经过你们分析指导，我意识到这些年我犯下的这些错误，辜负了我老婆。谢谢你再给我一次机会，我愿意痛改前非，我一定让你以后过得快乐。你有要说说到能做到，就是希望这次调解能让你认识到，就是说自己应有的担当和责任，能用心善待这家，善待我。我一定好好珍惜这次机会，一定不会让你失望。我就想跟陈先生讲啊，你今天所做的这些承诺，包括你刚才这个姿态，并不会丢你的脸，你丢的是不对的东西，啊，保护的是你原本的好的一面，好吧？你要这样去想，你自己要下决心。你自己要站着稳稳的站在他身边呵护他，反过来他也会关照你。然后你那一些原来的那一些小快乐
其实是真的很没意思，而且不断的是在损害你的形象。别玩了啊！节目最后送上苏萨生榨椰汁，希望这份自然好礼能够与你的挚爱分享，同时送上金牌调解的幸福二十一问，也希望这本书给大家的生活带去智慧和温暖。感谢收看，明天再见。都说浪子回头金不换，游走在法律边缘的陈先生遭遇了这场婚姻危机，妻子戴女士的善良和坚韧或许是唤醒他最终回归家庭的原因之一。但愿他能够通过今天的调解，真正找回自己对家庭和妻子的那份责任和一个男人应当有的担当。古人说，朝闻道，夕死可矣。一个人只要真正认识了自我，明白了生命的意义和生活的目标，那么无论什么时候，他都能获得成长和进步。婚姻中，夫妻俩能够促进彼此的成长，珍惜彼此的付出，那就相当于找到了婚姻幸福的钥匙。